想在足球赛场告别陪跑，别再依赖碎片化推荐了。足球比赛的关键时机从不是等出来的，而是算出来的。这款分析工具用数据帮你精准锁定破蛋与绝杀窗口，它从不是简单预测结果，而是深度拆解盘口变化、指数波动、控球节奏等核心变量，搭建起一套系统化的概率分析模型。经过大量赛事实战验证，模型给出的分析参考契合度长期保持亮眼表现，为每一次判断提供扎实的数据支撑，彻底摆脱凭运气的被动局面。对滚球玩家来说，它的实时能力更是刚需，毫秒级捕捉赛场关键信号，盘口出现反常异动，都能第一时间捕捉，并动态修正分析模型，让临场决策有及时、精准的数据依据，帮你在局势变动中快速锁定高价值机会。比赛陷入0-0僵局时，不用再焦虑破门会不会来，系统会整合历史数据与实时盘口变化，通过复杂数学模型交叉验证、权重计算，精准识别进攻临界点，预判破蛋的可能性与时间窗口。一有信号就立刻通过手机电脑推送，就算不盯屏也不会错过关键节点。到了比赛后段的紧张时刻，综合指数波动、市场资金流向等多维信息深度运算，精准测算绝杀出现的概率。它让每一次盘口变动、每一次战术调整都有迹可循，把看似偶然的赛果转化为可分析的理性信号，让赛事分析从感性经验走向系统科学。如果你想提升分析效率，告别盲目跟风，不妨试试这款融合数学模型与实战逻辑的工具，它或许能成为你精准抓关键时机的得力助手。